机枪人员急急忙忙赶到现场，受困老翁卡在公车车底，动弹不得。一旁的太太不断大哭，担心老伴安危。由于叶姓老翁整个人被卷入了公车车底，机枪人员除了先钻进车底查看老翁伤势外，还使用千斤顶顶起公车，花了十多分钟才顺利将老翁救出脱困。情况袂啊，就讲叫警察等叫车来啊，无哦。伊要弄过来，啊，迄公车伊一个角度应该无，哎，啊，伊刚看到伊某，该加着倒伊。这起惊险一瞬间的车祸事故就发生在28号晚上9点，嘉义市火车站前。当时77岁的叶姓老翁跟太太行经中山路中正路口，正要过马路。这辆嘉义县的公车加班车则是刚出站要左转，驾驶疑似因为车辆死角才会撞上正在过马路的老夫妻。先给他做初步的生命那个急救处置哦，给氧及上颈圈啊。之后我们利用器材车上面的那个气动顶举带，我将他那个转向轴顶起，把人员救出。幸亏有热心路人和赶到现场的警消人员合力救援，老翁才顺利脱困。虽然身体有多处擦伤，还有颅内出血的情形，但意识清楚。老翁的太太直到看到老伴顺利获救，才终于松了一口气。而警方也将调阅行车记录器，厘清肇事责任。记者侯国文、张信怡再报道。